日本冲绳狮子舞以及和泰鼓团现身丰原第一市场展开采街表演，吸引大批民众围观欣赏。为了是宣传葫芦渡文化中心，为了庆祝端午佳节，将于6月7号周五办理端午庆丰台日艺能嘉年华活动。我们的华人的狮子呢，都要一直往上跳，跳跃式的表演。但是在日本冲绳哦，他们很有日本的味道，他们讲究的是狮子呢很可爱，卡哇伊，惟妙惟肖哦。那可惜呢，他不强调很动态的表演，他强调的是那种狮子哦，那种栩栩如生，还要表现出狮子温柔可爱，但是有时候又有很霸气的表现。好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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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之前有看过吗？啊，之前在电视看的啦。那现在真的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好棒！现在呢？端午庆丰台日艺能嘉年华活动于7号周午上午3点展开，规划奇异文创免费体验，以及台日首都市府市集两地特色文创作品展。那从早下午，我们就有很多的这个摊位，有非常各式各样来自台湾本土还有日本他们的一些特色的一个摊位，然后供民众来这个体验，然后呢也可以换很漂亮由台湾市文化局提供的箱包。那晚上呢6点多开始，还有更精彩的各团，我们跟葫芦墩Smile太鼓团跟这个日本狮子合演的精彩的节目。我们的狮子哦，来到我们的菜旗啊。而亚洲演出最后全国舞狮大赛也是10年冠军队伍金红醒狮团联手日本冲绳一野作狮队舞狮竞演，要让民众体验一场融汇台日文化民俗风情的艺术飨宴，并可参加抽奖，有机会获得日本来回机票。